胖猫，这俩你吃哪个？海边，这俩你吃哪个？是不是？这俩你选一个吧。不用选了，我就是这个。这个是肉，是不是？那是皮，咱得吃这个肉啊，肉可好吃了，老香了。你甭想骗我，当我没吃过呢。这玩意儿精华都在皮儿里呢，那就是糊。你家是苹果吃糊啊？行，那你吃肉吧，糊我给你放这儿了啊。这果子可真筋道啊，还想让我吃糊，当我没智商呢。海边，一个华夫饼，一个大饼，你想吃哪个？我想吃大饼，给我这个。想吃这个是吧？挺好吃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你别笑。胖猫，这两个你选个你想吃的吧。嗯，这俩哎都行，老爷你先选吧。那你把另外一个给我吧，老爷。是不是你想吃哪个？看着就爷挺，还没有脚丫子有味儿呢。这酸爽，还是原来的配方，还是原来的味道。这咋还吃上脚丫子了？大饼、华夫饼，你吃那俩行不行啊？别吃脚了，这玩意儿多干巴呀！老爷，你啥意思呀？你该不会是想跟我抢脚丫子吃吧？小菊，你尝尝那个，好丑，我不吃，我不吃，太不吃好了。他不吃正好，都给我吃。我这大骨骼太水灵了，夏天还能亲热解毒败火呢。大崩脆，这小菊一点也不知道好赖。叔叔哥哥的吃什么香，真的有那么好吃呀、啊？那必须的。那小菊，你还吃不吃了？那我都吃两口，真的还水灵呀、啊！太好吃了，原来连个什么好吃。